还让我们不激动，怎么能不激动？怎么能不激动？你看，哇塞，3个！哎呀，哇，质量好好，这个，哇，我看，哇，质量很好，质量很好。哇，太硬，这里是不是？不是，这几个质量都哇塞，新的，好那个硬。哇，这个质量还这么好，对。哇塞，真的，这个质量太好了。奇怪，这边还没有虫呢。那边虫比较多，这边真的质量很好。我上一次找到的这个蘑菇腿也是很好，就里面都很干净，所以就直接烘干。我烘干之前回家也都是会把它们洗一下，就快速的冲一下哈。对，冲一下。没有，我一般用厨房纸擦一下。但是觉得在森林里，多少冲一下水吧。但它就是干净的呀，它森林里面也都是干净的呀。哦，这几个都好好，对，这一点虫没有，比那边那个好。你看这质量都太好。哇，我又发现哇！天哪，哇，这个好！小心，我看看这个。哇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好重！天哪！可以，我们原来今年的真蘑在这里啊！这里都是，我们在这里采一采。这个要你不是要回家了吗？你不是说我要回家，我拎不动，我要回家了，不行，看到真蘑了，还是继续。不是这边有这么粗啊？哎，它质量这营养也太好了吧？这里这一片的土地营养特别好。对，太可爱了，真蘑能长成这个样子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？对啊。哎呀，长毛的不要了。对，我们只拿好的。哇，太可爱了！奇怪了，今年的真蘑为什么会长在针叶林里？雨水太多。对呀，还长在针叶林里。对，针叶林的真蘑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哇，质量挺好的，很好呀，好敦实，很敦实。哇塞，你这迪拜的刀法就现身了。底下太老了呀，太老不要。哇塞，太好了！这么粗的真蘑大家见过吗？这是最粗的真蘑了。这一颗可爱了。你先切着，我再去连一点那个单个的。看，哇，这个好大。这个做了。真蘑难道要过季了吗？我们今年都还没怎么采到这一颗，你看，开伞之后，今年的虫太多了，雨水太大了。回去再挑剪一下。下午天还有钢琴课。我们家下午也是，下午就开始送孩子、接孩子，